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rew， 今天我来玩 Unheard 疑案追声，今天就来听声音办案吧。你好，侦探。你好，你是谁？欢迎你来参加这次测试。由于这个系统有点特别，对使用者有一些特殊的要求，所以我们只好用这个测试来寻找合适的人。我们相信你可能就是我们要找的人。我吗？首先请戴上耳机或者打开音箱。戴上耳机。别担心，这个测试其实很简单。很简单吗？你只需要看几张图片，然后告诉我们看到或者听到了什么。看到或者听到了什么？拿起面前的测试屏幕。这个平板吗？然后呢？看着图片，让自己置身其中，想象自己是一个无形的倾听者。无形的倾听者，有一些声音，好像有人在吵架。这里可以播放声音。姓名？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李仲文。他叫李仲文，是这样子吗？可是我看车主登记的名字是李博文呢。李博文。我偷偷开我哥的车出来兜个风，不行吗？哦，你哥倒是挺像的呀。哟，连你也认识他呀？不愧是网红 CEO 啊。网红？我俩是双胞胎，自从他火了，双胞胎就经常有人把我看成是他。你这当弟弟的也不简单呢，酒驾、打人，屡教不改呀。嗯，都怪我那帮朋友，我说多少次不能喝不能喝，哎，下次不敢了。除了酒驾还有什么要交代的啊？没有了。没有了。你知道藏毒多少可判死刑吗？藏毒的人是谁？藏毒？谁藏毒了？我不知道啊。行，我问完了，你在这等着。哎，谁藏毒了？这个是警察之类的吗？右键点击地图移动。这是我，所以我可以跟着声音的发源走。哦，有人在这里吗？老范。老范，你那边怎么样？老范不知道。小许还要说自己是李仲文。行了，那就全对齐了。你跟我去审讯室。这里还有一个人吗？哎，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等会儿又在举报材料签个字。好嘞，你去忙。举报。原地等待或跟上。哎，警察同志，刚刚说的藏毒是怎么回事啊？别急呀，你先告诉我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李仲文。嗯，还想说谎啊？李博文。李仲文。你是李仲文？那隔壁那个李仲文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他也来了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是谁？李博文。嗯，李博文。所以现在变李博文，不是第一次伪装成李仲文了吧？这次要是酒驾案，也许就又被你糊弄过去了。现在藏毒，你也想栽赃给你弟弟？可以倒带吗？到底什么藏毒啊？藏毒在你后备箱里都搜出1公斤毒品了。啊？后备箱？我不知道啊。感觉他很无辜。不行，我要求见我律师。好嘞，那你等着。小许，走吧。那他律师来了，我们再继续。哦，现场人赃俱获。执法记录仪都有视频，再加上他这份笔录，伪装身份对抗侦查，性质恶劣，移交法院足够说明问题了。律师来了也是白搭，走吧。所以只有在那个范围才能听到声音，我可以再听一下吗？先移动到这边来听听看。这边是两个人在讲话。可以快进货倒带。来坐。好，
所以说，你举报的线索都对，人和货我们也都查到了。这个是什么？是有个事儿、啊，还有檀木，一直想不明白。檀木是做什么的？你怎么会来举报亲哥哥呢？我不害他，他也要来害我呀。哎呦，这怎么说呀？因为是双胞胎啊，从小到大，每次他出了事惹了祸，总是推到我头上。现在他是功成名就了，我呢？那你为什么替他扛啊？他是家族继承人啊，我就是一纨绔子弟，偶尔酒驾打人，扛就扛了，无所谓了。你这富二代想的倒是挺通透啊。不信你问他去，现在肯定又伪装成李仲文了。那这次怎么不替他扛了？这次是什么呀？藏毒啊，我有几个脑袋我也扛不了啊。等一下，他自己一个人在这里的时候偷听看看。老范，偷听一下。喂，我在警察局呢。哎，现在旁边没人，我赶紧跟你说个事儿。现在还差最后一步。那个，你去把卖货的那家伙给我封了口。对，就是现在。废话，警察也不是吃素的，一公斤的货不是小事儿。下一步肯定要去追查货源，现在只有那卖货的能指认我，所以赶紧的。刚刚我跟警察聊过了，事情很顺利，一点儿都没怀疑。我哥，老样子，这会儿正在隔壁演戏呢。演呗，演得越卖力越好。所以他也是李仲文。趁他喝醉时候放进去的，一点儿没察觉。他先伪装身份欺骗警察，再加上死活交代不出来货源，这次铁定脱不了罪了。所以藏毒的就是他喽。知道知道，这次多亏你了。出了这个事儿，老爷子再偏心也护不住他了。等我成了继承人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所以他想当继承人。别高兴太早。你打电话不是闲扯淡的，刚才说的事儿你上点心，办好给我回个电话，我挂了。这样就没问题了。可以回答了吗？咦，可以回答了。藏毒的人是李仲文。确认提交，结束。这个应该算是新手案件吗？你知道藏毒多少颗判死刑吗？藏毒？谁藏毒啊？我不知道啊。你怎么会来举报亲哥哥呢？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是谁？李博文。在你后备箱里都搜出一公斤毒品了。放心，我趁他喝醉时候放进去，一点没察觉。双胞胎互换身份，有意思，不愧是侦探。不愧是侦探，是在说我吗？你可能意识到了，你在调查的是一些监听记录。是的，这些监听记录都来自于之前所说的系统，我们称之为声探系统。哦，是因为系统的关系还原过去的案件。不过刚刚的图似乎太简单了。太简单了吗？会更有挑战。所以说，该不会有更多的人吧？这张图上是一个美术馆，画展开幕前，本应该展出的画作却只剩下一个空画框。你需要告诉我们，是谁偷了画？是谁偷了画？所以说，接下来这里有一位不知道是谁，先播放。刘总，刘总来了！金馆长，感谢了。金馆长，今天你发来的照片，佳作，佳作。小事儿，别声张了。不过这种高精度照片，
自己看看就好，可千万不要外传。照片，明华造假的手段现在可高明了。哎呀，这哪个的电话了？没事了。哎，造假？造假？像不了。这个，不像不像。哎呦，怎么又来了？老山是有电话。哎呀，开玩笑的啦，我就是好收藏，提前呢想看看品相。你看，这不是钱都准备好了，打死的作品啊，那我是买定了了。可是，今天恐怕……那电话好多。没事，哎，我就是专程来道个谢的了。那你先忙，我去接一下啊。走掉了。有在这里可以听到什么吗？哦，有人进来了。老金的，徐老。谁？我正在找徐老。这前两天还见过您的作品呢，可我刚刚去看，就只剩个空画框了。哦，已经变空画框。他说，您就是要拿个空画框来出展呢，这是何意啊？嗯，老金啊。你知道为什么这次画展的主题叫失落的美学吗？你看看现在外头围了一圈人，对这个空画框评头论足。你美术馆里那么多后辈的优秀作品，难道还不如我一件老朽随便放的一个空画框有价值吗？哦，审美何在？哎，圈子里的风气一向如此。这不只是风气，现在大众只会盲从权威和资本，毫无主见。所以我这次策划了一个行为艺术，雇了个小偷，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把画偷走，悄无声息的流转进市场。如果未来有人能从浩如烟海的平凡画作中找出我这幅作品，我就会承认并署名。高，冲着大师作品的商业价值，一定会有无数人去找这幅画，从而觉得每一幅无名的画都有可能是大师的作品啊。诶，有电话了。喂。哎呦，可算办好了，我终于可以开幕了。哦，大师，您准备好了？没错，希望今天之后所有人都能重新审视身边的所有画作。找画的过程就是重新发现美学价值的过程。只要这幅画还没被找回，失落的美学这一行为艺术就将继续。而当画被找回，感觉复杂，也就是美学的回归啊。没错，时间快到了，我们去开幕吧。啊，走吧。您请。这可是什么情况呢？这还有一位，不知道是谁。大家好，今天大家围着这个空画框，一定有很多疑问。现在我来宣布，失落的美学特展开幕，有请徐老。大家好。今天展出的这幅画，这是谁？耗时一年创作的新作，但是这幅作品的面试过程将不会是传统的展出形式。哦，又一个人。就在刚刚，两个人已经被逮到，开幕了。通过一个无名的盗贼流入浩如烟海的艺术，这谁要走了？跑掉了。签名，也没有本馆展出的照片，市场上任何一幅看似平凡的画，这声音好小哦，都有可能是我的作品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真正拥有客观审美的人，这个要靠近才能听得到。我找回来被偷的画了，还有一幅，还有一幅。这就是美学的回归啊！稍微倒带看一看，传统的他好吵哦，好想把他静音。任何一幅看似平凡的画作，都有好像麦克吗？我的作品。哦，对哦，他还可以跑进来，在里面看一下。你刚刚才进来的时候是空手吗？你管那么多干嘛？你是谁？你偷的什么？交出来！你是谁？给你，反正没几个钱。谁？我来被偷的画了。再往前面看一下。
麦克有讲什么吗？又挂了，几个意思啊？他们两个在打电话吗？喂喂，哦，应该是哦。操，刚才打你电话怎么不接呀？钱带了没有？钱？好像没有对话了。喂，挂掉了。喂，操，又挂了，还他妈要核实，你核实个屁呀？嗯？怎么都没有对话？哎，我拿刀。哎，谁跟他谁讲话？还有人比我早下手。哦，有人比他早下手。老头，我拿刀了。那尾款呢？嗯，好复杂。喂。这个也在打电话。哦，这两个有谎吧？接个谎。等一下。哎，哥们儿，有谎吧？接个谎。哎，您拿这东西是什么呀？啊，这个是不是那个徐大师的画的复制品？我这儿刚买一个，你看啊，复制品。对对对。哎，哥们儿，你来根。美术馆不能抽烟，憋死我了！哎，来一根，来一根。哎，在抽烟。他到底是谁？哎呦，我操！这口气总算他妈顺溜了，这烟也放了，真难受。看个画还规矩他妈那么多，憋了我半个多小时了。你呢？啊？哦，是，我也是，我也是。哦，突然有哦，哎，烟雾警报器吗？一点儿，往哪儿撞的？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这是您的画。操！画，再倒带一下。我跟你说了是 A2 栋啊。哦，需要一开始跟谁？哎，你怎么还没来呢？什么？走错路了？哎呀！走错路了，是 A2 栋啊 ，A2 栋 ，A2 栋，外面看着是个圆的。哎呀，这画展都快开幕了，你快点呐、啊！哎呀，他有叫他名字吗？哎哎，来了直接进储藏室啊，保险柜啊。哎，你可别被别人发现啊啊啊！他不打算叫他名字吗？哎，好好好，办好给我个电话啊。嗯，没有名字吗？还是我错过了吗？操！光说储藏室，储藏室间他妈那么乱，上哪儿找保险柜？哎呦喂，可算找着了！找到了。密码，密码。怎么还没好？偷画偷那么久吗？哦，这么容易就得手。总算打开了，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。哎呀，难怪给的钱少，就那么一小幅画，肯定卖不了几个钱。哦，有电话声。喂，老头，货拿到了。这位我已经物色好了。买家？安全，当然安全，你放心。我的原则就是不过手真品，只要照规矩办事儿，就绝不会出事儿。再加上你的手艺，不会有人看得出来。这事儿本来就是徐老自己安排的行为艺术，我作为助手，也是顺水推舟罢了，所以他不会报警的。这下你放心了吧？都说了，失落的美学嘛，不是你想的偷画找画那么庸俗，那么简单。这是全民无意识中参与的行为艺术，我们在某种意义上也是这场行为艺术实践的首批参与者。仔细想想，大师还真是高明啊！不感慨了，买家估计到了，事后我联系你啊，拜拜。所以真话已经被偷了吗？嗯，这个多亏了你的心息了。哎，想不到这个大师玩这么一出啊！今天这个画一流传到市场上，我马上就去外面出手收购。这次要是发了财呀、啊，必须重谢你，好吧？举手之劳，刘总别客气。不过，
我劝你也别费心思去外面找画，收藏市场乱象丛生啊。马秘书啊，你这个意思是？秘书，大师的良苦用心我已经说过了，既然迟早也是被盗，我就近水楼台，请您过目。你拿了画啊？他拿了画？你什么时候拿的？前两天吧。哦，怎么？哎，生意上的急事啊，我去接下电话，好吧？哎，跟谁在打电话？哎，我核实过了，你那个是假的，别想尾款了啊！是假的？啊，那是假的。是不是跟谁打电话？倒是假的呀。麦克，哦，你在跟麦克讲电话？秘书这时候有讲话吗？赶紧跑了你！各位嘉宾。前排落座。来来来，哎，不过你这就提前把画捏到手里面，大师那边这其实也不算违背大师的意愿，反正都是要被偷，与其被一个不懂欣赏的小毛贼拿走，还不如交到刘总您这样真正的收藏家手里。这个是保安吧？是不是？惭愧惭愧了，我也只是呢，单纯的喜欢大师的画而已啊。您刚刚说已经准备出手收购，那您准备了？啊，今天呢实在是有点仓促，现金我就凑了这么多，都在这里了。你看这个钱是少了点，但是看在刘总这么爽快的份上，最后真话在成交，画给你。你先拿到了吗？最好一年半载之内不要拿出来面试，毕竟我的身份，咱俩的关系，万一被人挖出来。哎，我懂我懂我懂，收藏这个圈子嘛，耐得住才能赚大钱，是不是啊？三年我保证三年不会有人知道。我就知道刘总是做大生意的人啊。我先走一步，告辞。哎啊，好，你忙啊。所以这边就来这样子，这样子大概就是保安跟黄毛这样子吗？别走。所以回答一下，最早偷到真话是秘书，最后拿到真话是刘总，这样子。标对了全部的因缘，需要答对全部两道题。诶，答案都不对。难道是麦克先偷了画，然后最后在厕所的时候跟黄毛交换了，所以最后画在保安身上，这样子？哦，终于结束了。喂，买家我已经走了，安全，安全，当然安全。我的原则就是不过手真品，所以说他没有拿真品。你拿了花儿，你什么时候拿的？前两天吧。怎么？哎，我核实过了，你那个是假的，别想尾款了啊！知道是假的，你不是要我那假的换里面的真的？假的换里面的真的？你里面的也是假的嘞！你赶紧跑了你！喂，哎。还有人比我早下手。来了直接进储藏室，保险柜啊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拿不到鸡腿。喂，老头儿，货拿到了。哎，注意点，往哪儿撞啊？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这是您的话，拿好。你偷的什么？交出来。给你。反正没几个钱。给你。很好，看来你已经熟练掌握了生态系统。不过我应该提醒你一下，生态系统可能有潜在的副作用，比如随着测试的深入，你可能会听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奇怪的声音？什么奇怪的声音？但不用担心，测试结束后，只要你停止使用生态系统，症状就会消失。下面，
你需要破解一些真正的答案，真正的答案来进一步测试你的能力。先这样吧，实在是太复杂了，一个案件要听好多次，重复一直听，这个太可怕了。之后再继续努力吧。那我今天就先玩到这边咯，如果有人想对我说的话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